因为就是上届我参加社交活动，然后觉得就带很喜欢带小朋友，所以就是想要在一起。就是其实是教育部的计划，然后社团就是配合，然后就是而且这个活动啊，看起来就是对现场会有加分这样。好，第一组坐后来。因为我想要跟小孩子能够亲近一点，开始互动是非常好的，看他们活泼玩的样子，会让我觉得自己好像跟十几岁一样。参加这个活动其实是我第一次，然后今天透过朋友，而且这次活动的总招，然后就是因为接触到很多，就是因为他们，所以就透过朋友来去参加的。来喽，手放下，手放下，一、二，啊，你不要偷袭，观众可以讲，一、三，好，你好，我看到了。然后就是办活动的过程中，有没有遇到就是很艰难的事情？我们的第一次那时候去啊，就是原本要帮我上课的那个同学，他们其他考，后来就开始开始挑战。那这个活动有什么印象深刻，或者是哪个小朋友的举动会让你特别记住？我最印象深刻的是那个小朋友，他们是台国小的，应该是第一，他为了带进国小的时候，他想跳起来，他们超搞笑的。因为我国小的时候，他们在那边没有用电脑，他们已经是学会怎么用即时通那些，而且他们是跟着节奏在拍，开始用即时通的，对，最后很搞笑。妈妈不放你走。他不常上线。对啊。反正你就是要看人类的地位。比较印象深刻有一个小孩子，就是一看我真的要翻过来，然后爬上我的背上，然后往我的头上往我头上，然后又跳下去说啊，你是猴子哦。然后有一些小孩就是会在班级上面跟我说要请他们吃冰激凌，然后玩游戏王，还有跑跑卡丁车，对对对，还有又跳舞。印象深刻，就是一开始的时候，小朋友觉得他们很皮，然后就是很管束啊之类的。一到最后要结束那一刻的时候，小朋友都会因为这些事情哭，所以就是觉得很窝心。要向你一起那就是活动结束后，觉得自己有学到一些什么？我学到怎么跟小朋友带活动的，因为开始的时候我觉得他们都不太理解。就是你有没有什么话，就是想对那些小朋友说？不要玩了。让他坐很痛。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就是我那么可爱，然后很坚定的。不要摸镜头，不要摸镜头。特别夸张他们说，就是希望他们以后啊看影片不要在那边写作业啊，然后希望他们乖一点。小朋友们长大了，记得要多赚钱，不要浪费钱。对，太累了。你要记得一点。OK 了，看镜头。跟小朋友说的话啊，就是保持他们应有的年轻的活力，因为到了一定的阶层之后，会有那个越长大越多承受很多压力跟那个很多压力啊，所以希望他们可以保持现在年轻的活力，然后就是一直保持到他们长大。一二三。